白洞到了啊！哎，我们停在西边呢。啊，现在我们开始往上攻了。对，往上攻。车子摆这里。对，摆这边。然后我们走上去。缩一点西。是。然后再往那个山头那边攻。对啊，就是这个地方。在哪个方位？这个地方，我们12点钟方向这个地方。哦，直直上去。对，半山腰吗？高高地方。对，那个地方。有白白地方。嘿，对，就是那个白白。那一片石壁。对对对对。来，我们加油。 那上去之前是不是要先做一点仪式啊？对啊，我们做一个仪式好不好？但是我没办法代表周族啊。你要代表周族、啊？我不行不行不行。那我代表大茂族。那我就代表我们来祈村。对。啊，再代表来祈村。对对对对。哦，好。可以啊。那我们就。好了，我们。让他们工作人员就整理装备，然后我们两个来稍微。好。把你卸一下。对对对。把你卸就是这个仪式啊。对对对。有一点矮。可以。他不会。 上次在南京忘记离家哦，都丢了，都偏灵异事件吗？对呀，有一定要好，好，下台。这里交短跨步的距离蛮长的，哎呀，迎宾们到了啊！这两边，挥大门迎接，好，啊。 这一面就是一面这样子，刚好啊，然后那个头，有点像那个金鱼的，金鱼，嗯，这个头，金鱼头。哎，我们现在开始往上爬了哈，这走这边，所以说各位大家小心一点啦，哎，掉，驾驶落实器哈，脚步要加快。 哎，照土地勇士会不会累啊？哎，非常累啊，还是气喘如牛。对，因为我的身体啊，脚哈，是没办法撑住的，太重了。哎呀，要走过来。哦，不敢，不敢，往回望呢，很陡的，坐好，坐好。 嗯，很棒。听小高说，白洞就在来吉附近的山上，是由很多大石头排列组成的洞穴，到底有没有100个那么多呢？小高也没算过，他说反正很多就是了。那白洞到底又是怎么形成的呢？实在很难理解。小高说，白洞那里洞穴很多，就像一座大迷宫。 所以，等一下吼，大家一定要戴好条哦，免得迷路。而且爱给你交代哈，山路多翘，小心为妙。哎，下去！哎，小心，小心！哎，哦，驾驶，这里小心一点吧。哎，等一下，等一下，这边是有路吗？我根本都没有路，好不好？我想，这个情况，我想。 我想尽办法上去，然后放松下来，好不好？你说什么？我想尽办法上去。你是说你要高绕？都可以啊，高绕，然后放松一下来。下来。对，我们这样没有路，这样连没有着力点啊，也没有搬的地方，就整个是跟切豆腐一样那样。对，甜品的，以前路不是这样子啊，因为我前路是从这边过去。啊，结果呢？后来台风以后土石流冲刷了一次，变成没有。哪一个家伙？ 赫伯嘛，赫伯先生。对呀，赫伯。这个家伙实在是伤天害理。你本来是从这边过去。对，本来是这样，我面的过去。就切到那上面来往。切到上去。那怎么办呢？我没有别条路的话。我看看这个所有的环境，只能走这边。都只能走这边。对对，只能走这边。可是那里我们没有绳子，没有地方绑啊。 要不然你就有一个办法，就是看能不能高绕哦，到上面啊，辛苦一点就放个绳子下来。那我们用拉个绳子这样，用这样摆渡的方式这样过去。可以啊，那我就高绕过去嘛。辛苦一点。好，那我现在要出发了。
所以你知道吗？要做第一勇士的压力多大？我调岗的时候，当攻击手呢。好了好了，你是我们这一集的主角，我就尽量尽可能尽力而为。尽力而为。哦，好好，把你的本事都拿出来。是，好。哦 ，OK。Show time。OK， 来加油。加油。好 ，OK， 好。那我们在这边等你一下，你辛苦了。好，来等。Mr. Harbour， 这个玩笑未免也开得太大了吧？台湾在赫伯台风以后留下了太多的礼物，像来吉附近的峰山就有个赫伯峡谷，这里呢就有这片赫伯大崩壁。Frankie， 我在现场估计，这个大崩壁算起码有七八十公尺高，我们的一条攀岩绳才五十公尺，看来我们大概要用两条绳子才够哦。掉掉，走左边。啊，对起啊！通过这片这个封闭哈，我们到那个地方的时候问题才大了，因为那边都落雨，地基非常的不稳。你看那个稍微踩一下，石头就掉下来。所以等下要一个爬哦，可能要超过一个时间出来。你哩法度一个接一个，等下迄顶悬的人打到迄落石的时阵会落来，那个伊落飞机啊，很危险。哦，到了，还手，小高，还站起来，还手。哦，他快绑了，哎呀，没有绳子了。哦，今天终于顶下来了。大冒险家出班哦，有史以来绳子用的最长的一次，那应该安全没问题了。啊，做一个确保，那我们就过去了。哦，一个接一个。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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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呼叫一下，再放下就可以上来。呼叫发过二号，听到请回答 over。三号听到，请讲。我已经上来了，现在换第二个，下一个哈，小心一点。上面的小陈。哦，叫小陈，小心一点啊，慢慢来。上面就是中有一段了，它就是都一个很脆的那个崩壁啊，然后后来就是都大石头，你要找缝啊，有时候往右边，有时候往左边，你看我们脚下有踩那个痕迹啊，你照那个痕迹前进就对了，了解吗？听没对了，听不清楚，我快要练死。啊，自求多福。God bless you, my brother。啊，谢谢。嗯，现在下面第二个可以接着上来了。现在上去了，小陈要上去。
OK， 叫小人小心一点，叫他慢慢来，因为照着我们踏过的那个痕迹，哦，前进，要不然的话很危险，要自己要掌握状况。了解。80公尺高的大峰壁，让给啊！就算没有背东西，爬上来以后都会手软脚软。我再次叮咛后面的工作人员要小心，这个地方要是摔下去了，真的就会废花不露死喽。而我们这次的新同学小陈，因为东西背得最重，加上经验还是不太够，脚下一滑就摔倒了。小高看了以后，马上沿着绳子爬下去，帮他把背包拿上来。小陈扫了沉重的包袱，终于也小心翼翼地爬上来。哎，那个，你家右脚那块石头，小心。好，我不放心了，我会不相信那块石头。小陈，加油！快了，到了。我们小陈已经到了，小陈已经到了。小陈他手受伤了。哪里？这个，你看，流血了。刮到了，刮。快点烧。这里，没事。你们怎么样？哦，流血，你断了。辛苦啊，要不要怕？还好了啊！哎呀，强，那就证明毕业，可以通过考验。通过考验，好，坐下休息一下。呼叫吴崇伟，呼叫吴崇伟，听到请回答，欧哥。吴崇伟去尿尿了，伊讲伊家连伊闪尿，所以即卖先去放尿。了解啦。无怪，糟糕，无怪啦！刚刚吴崇伟在下面也会紧张哦。吴崇伟已经尿完了，现在已经在 stand by 了。啊，了解，叫吴崇伟小心一点哈、哦。阿伟，小心，阿伟小心。那个石头都要先看。那个小陈哈、哦，他说，请吴崇伟每一块石头都要踩一下，因为每一颗好像都会动。因为他踩过的地方哦，已经动了差不多一半了，然后换他踩的话，可能就会动，会掉下去。了解。哦，我阿伟也去啊。阿伟啊，保重啊！那就去高雄，把山雕捞落来，连挂一下的红丝，我的阿伯。你这种刺激下去，这里，这是，好，辛苦，好了，都上来了，辛苦，对，哦，那个可以当你徒弟了，辛苦，这个你比较辛苦，这个你是做主第一勇士，他是汉族第一猛男，好，啊，好了，那我们现在，我兄弟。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收拾善后了。是。收好我们的绳索以后，看看手表，我们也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在这片大崩壁上。所以在小哥的建议下，我们往上走了一小段路，找了一个阴凉的竹林休息吃中餐。热心的小高特别从部落里面帮大家带了竹筒饭，还有其他一些周族原住民风味的食物。人客啊，有看无？这不正是活作人生。继续往上爬啦！哎，高爷，小高，好了，五分钟就到了。哦，还有五分钟啊！呀吼！那边，这边。哦，到了。对。我们要开始要。真的是有闻到那个山洞的味道。
好吵的。这边，那边我看。哇，这么窄啊！对，很窄。我跟你讲哈、哦，进去之前我们要先弄一下。好，我把灯，中午那手套戴起来。啊，灯都。先打开了。灯打开。哦，我们要准备进洞，你绳子先放这里。准备进洞了、哦。这洞怎么下去？我看。要这样啊、哦，把骨。大洞。这个洞要把骨哈、哦，用大的。斗天舞啊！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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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现在来的都是我自己，现在来收钱也是白白落去。陈哥啊，嗯，小心啊！了解，开始进洞了。哇，很窄呢。嗯，你先添峡谷。上来，阿姐。哦，可以吗？可以。啊，头啊头啊，注意啊！哎呦，好啊，又是一个洞啊！又通过一个洞啊！哎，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要到最大的洞。大洞啊！对。天哪，这个真的有100个洞吗？有，很多很多。啊、我们先进去，我们再做解释，好不好？哦，你意思说先进去，然后你再把那个摆洞的由来告诉我们观众就对了。好，好，了解。好，继续进洞哈，小心了。哇，很难爬嘞。哎，小心啊。要垫脚。了解。手脚并用哈。哎，一往上。哎呀。沈哥，到了，这个就是最大的洞。哦，摆洞里面最大的洞。对，这个。小高，你说这里就是你们摆洞里面最大的一个洞。最大的，对。你刚刚不是在下面说要告诉我这个摆洞的由来吗？对，摆洞的由来就是说，以前上面有一个天然湖，很大。有一个天然湖，对，天然湖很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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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概100多年前不止哦，反正就是没有一个。你们祖先讲过，对，只是口传的。嗯嗯。啊，然后就是有一天大地震哈、哦，大地震呢，然后那个湖哦溃堤，然后那个石头就滚下来。滚下来。然后我们就看上面的有没有看到这个石头。啊。哦，就是这样滚，然后叠上去有没有？哦。哎，对对对对对。所以你看这些石头都蛮年轻的，不是说以前。这个开天辟地的时候形成的，对，以前开天辟地形成就都是有一个圆形，对对对，那个洞穴或者是有那个有那个水呀、啊、腐蚀过的痕迹。你看这个干那种一样的巨石里面哈，有棱有角的，有棱有角的。我当初就在想说，这个就很像类似那个我们去峰山有没有那个大地震以后不是那个整个就山崩吗？是形成个堰塞湖吗？是。那形成堰塞湖那个。山倒下来的石头就跟这个一模一样，不是？对呀、啊，对呀、啊。叠来叠去的。对。都有一些缝。对。啊，你意思说你这边有，既然是号称摆洞，意思说这边有最少超过100个这种地震形成的洞穴。对，超过。上下，进出，嘿咻，我们大地人马就这样蛇行在摆洞间，每个洞都不深。不太会用到手电筒，不过呢，我最好奇的还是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地方，到底这样的地形是怎么形成的呢？我解释不出来，大家也都没有人说得出来，我只好赞叹大自然的神奇啦。这说明啊，给多给他们说明啊。那边啊，老妹，哇，了喂。
到底是经过几个坑啊，我都唔知啊，数不清了呢。哎呦，小心头啊！啊哈！哦，我有听到。天哪，小道！哎，我现在才晓得哈，什么叫天崩地裂？天崩地裂，有办法一座山这样像爆炸一样，有没有？裂开来，然后这样土石一块块这样滚下来，然后叠成一个洞，一个洞，又一个洞啊！又要爬啦！啊，人家啊！啊，捏到呢！啊，哦！哎，等一下，啊，这边是不是有动物？来，我看一下，都爬过的痕迹。我看一下，一个吞骨。哦，哎，我怀疑是石虎呢。你少来啦，石虎！哎，现在怎么会有石虎？开玩笑，我们这边也有传说呢。这边你们这边有石虎？有，那假的。你看看，为什么要判断出来？这很明显，而且这些都有它的脚印，脚印呢？哎呦，哎，真的呢！脚印，你看，你看，你旁边来看，给你们看这台湾的奇迹。哇，你跑嘞，你在跑。哎呦，哇，因为这个形状，我看。很适合他休息的地方，是哦，这个地方刚好是有一好像一个屋檐，嗯，然后呢，这个是高的地方，他很喜欢从高的地方去偷袭别的动物，这个就很适合。他就是躲在这里，哎，然后就偷袭，对，然后就躲在这边，对，等着，然后那个动物如果山姜啊什么下去，他就偷袭，他是肉食性动物嘛，对对，我跟你讲，石虎哦。石虎虽然体型不大，可是它的名字里有个虎，凶门当然也就没话讲啦。不过时代越来越文明，石虎的凶门就变得越来越无力。有时候我会想，文明跟进步到底是不是等号呢？这样的问题也许应该问问石虎先生的意见啦。往哪边？这边。右转。右转。哇，有一个。起水啦！可能安顿哦，安顿你要买我呢。这洞怎么下去？我看要这样哦，把骨倒退倒退。这个洞要把骨哈，用倒的。倒着倒着，你看，倒着倒着倒着，这里要倒车的。对，哇，这个很急哦。哇！高难度的人家，哎，来，到这边呢，来，入洞啊，用倒退路的，倒退路啊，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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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啦当啦当，现抓来你都是我自己，现抓来收钱也是白白落去，有好的进步是大动作，不好的进步是假落药。啊，街路有，有你都有过桥。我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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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Oh my god！ 哇！哇！小心小心！哎，还要再推吗？好，推。好好。哎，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怎么一直这样蹲着呢？哦，我没有办法啊！你这样一直蹲，哎，你我问你。一百个走完了没有？我还早呢。啊，还早呢。那我们走了几个？啊，我们走也走不完呢，因为太大了，范围太大了呢。啊，你以前走过没有？我没有走，因为我不敢走太大了，范围太大了。哦，你是说这个一百个洞就分布在这个所有的森，这个所有的森林里面了、啊？对。哎呀，保重啊，这个。哦，天不怕地不怕，我现在我除了怕楼梯，又怕你们的洞。啊，是这个，保重一下。爬山之下，摆动之前，我要想周族当年搬到深山底下富饶的地方，那是怎么样的心情？曾经来吉村就跟我的大南部落一样，都遇到一场无情的大火，多年的努力一夕之间消失，那又是怎么样的心情呢？来吉还是站起来了，回到以前的欣欣向荣，而且我也相信赤壁赤壁会像一艘大船，带着来吉乘风破浪，前往更好的未来。